持续锁定 Focus 世界新闻，我是李杰。我们首先来看的是呢，在日本受到了今年入冬以来最强的寒流了。在日本，日本海从北到南都有受到这个暴风雪的影响，导致北海道交通大乱。另外呢，在南韩首尔的体感温度也达到摄氏零下25.8度，让民众感觉就像是被困在冷冻库里面，有上百架的航班受到影响。 南韩街头民众包得紧紧的，厚重羽绒衣全部穿上身，因为实在太冷了。全国各地都出现摄氏零下的极冻低温。 오전 6시 기준으로 강원 산간의 아침 기온은 영하 25.4도까지 곤두박질 쳤습니다. 찬바람이 세를 더하며 체감 온도는 새벽 한때 영하 39도를 기록했습니다. 首尔也冷到令人受不了，温度下探到-14度，但由于寒风阵阵刮来，体感温度竟然是零下25.8度 C， 居民都说很像受困在冷冻库里，甚至还传出多地的水表冻到坏掉。 수도 계량기 동파도 173건 접수됐습니다. 서울에서 90건이 접수돼 전국에서 가장 많은 피해가 발생한 것으로 파악됐습니다. 不止如此，位在南韩最南端的济州机场受到狂风暴雪影响，导致上百架航班取消或误点，估计影响7500多名旅客，同时海上交通也被中断。 울릉군과 기상청에 따르면 지난 19일 밤부터 어제 오후 4시까지 울릉 지역에는 23.7cm의 눈이 내렸습니다. 다만 인근 해상에 풍랑주의보와 강풍주의보가 내려져 지난 20일부터 여객선 운항이 통제됐습니다. 低温又暴雪，南韩中央灾害安全对策本部则宣布继续维持在2级紧急状态。至于日本， 同样遭遇今年入冬以来最强寒流侵袭，从北方的北海道到南方的九州，通通受到暴风雪袭击。知名景点岐阜县白川村降雪量高达52公分，变成一片银白世界。 连日降雪更是在北海道造成交通大乱，当地的积雪量已经达到往年的3倍，路面被厚重的白雪覆盖，有居民因为公车连续5天停驶，甚至连去医院看病都成问题，叫个计程车都得等上1个半小时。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 石油输出国家组织闹内讧，非洲西南部国家安哥拉就宣布对生产限额意见不合，将退出 OPEC。那么安哥拉石油部长就表示说，不满 OPEC 决定明年将会进一步的减产，认为留在 OPEC 不会得到任何的好处，因此宣布要退出。专家就分析，安哥拉产量并不高，退出不是什么大事，但它的退出有可能表示潜在的紧张局势，引发市场的担忧，担心 OPEC 可能会重组，也会影响整个国际的油价。中国大陆和菲律宾在南海的紧张局势是持续升温，大陆就表示两国关系来到十字路口，警告菲律宾务必要慎重的行事。但是菲律宾的总统誓言不会屈服，菲律宾空军也花了台币将近30亿，向日本购买了4套空中监视雷达系统，提高监测的能力。 眼前这座巨大白色圆顶建筑物，就是菲律宾向日本购买的第一座空中监视雷达系统，也是日本2014年放宽武器贸易禁令以来第一次出口整套防御系统。 This project aims to further enhance and sustain air and maritime domain awareness, critical to the nation's territorial defense and security. 菲律宾空军总共花了55亿披索，相当于台币30亿元，购买3座固定式和1座移动式空中监视雷达系统。20号已经在吕宋岛西北部正式启动第一座。 This fixed radar platform can detect intruding air and sea craft as well as incoming ballistic missiles with a distance of up to 300 nautical miles. 其他的系统预计将在未来2年内建设。有军事分析师预估，其中1座将设置在靠近台湾的吕宋岛北端，而这全都是要提高菲律宾监控南海区域的海空活动能力。剑指大陆意味浓厚，对此北京这样回应：中非关系已站在十字路口，面临何去何从的选择，菲方务必要慎重行事。 The recent incidents involving no less than our AFP Chief of Staff is worrisome. Yes, but it is a proud demonstration of Filipino courage against coercion and our firm resolve to protect, preserve, and uphold our territorial integrity. 小马可是还誓言要加强军事现代化。就在中菲两国关系降温之际，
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宣布，主席布朗已经和大陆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长刘振立会谈，代表中美在去年裴洛西来台军事断线后，这回终于恢复通话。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捷克首都布拉格查理大学爆发了枪击案件，一名24岁的在校学生持枪在校园里面扫射，导致有14个人死亡，25人受伤，其中10个人伤势相当严重。而这名学生到校犯案之前，疑似还在住家先杀害自己的父亲。在枪击案当下，有很多学生为了要保命，纷纷爬出窗外，躲在狭窄的屋檐。一手抓着外墙，蜷缩着身体躲在窗外狭窄的屋檐上，下方大批远警荷枪实弹冲入校园。捷克首都布拉格查理大学当地时间21号爆发枪击案，一名24岁的在校学生在校内开枪乱射，造成14人死亡，25人受伤，其中10人伤势严重。警方接获通报，随即赶往现场疏散校内师生，所有人高举双手，在警方戒护下离开校园，但第一时间没联系上孩子的家属，心急如焚。I get into connection with her through SMS, short messages. And I was giving their instruction like not to be next to the window, lay down, barricade the door. 外媒报道，24岁的枪手住家就位在布拉格西方大约21公里的小镇。犯案前疑似先在住家杀害自己的父亲，接着才前往学校犯案。枪手在校内的艺术学院大楼开枪，当下来不及逃的学生们只能爬到窗外，或躲在教室内用桌椅挡住出入口。So it was just me and my professor during when I was taking the exam. And so we barricaded the door and we locked the door to make sure that, there was no way for the shooter to come in because he was going through different classrooms. He was inside until he could do what he was trying to do. Já jsem to tady říkal, tu dějovou linii na začátku záměrně, protože informace, že je studentem filozofické fakulty a prověrka, zda má mít, nemá mít výuku, to jsme si provedli sami a tu výuku a tu svoji přednášku měl mít dneska ve 14 hodin, ale v objektu v Celetné ulici. 警方随后证实枪手已经死亡，但犯案动机还需要进一步厘清。TVB 新闻综合报道。查理大学的枪击案件成了捷克1993年独立以来死伤最惨重的这个枪击事件。在捷克，只要年满18岁，通过考试就能合法有枪。而这名24岁的枪手，平常在学校表现优异，根本难以察觉异状。他的犯案动机目前都还在厘清。在校门口点上蜡烛，追悼罹难者。I think everyone was just in a state of shock. 布拉格查理大学枪击案是捷克近年来死伤最惨重的枪击案件，消息震惊海内外。The president and the first lady are praying for the families who lost loved ones and everyone else who has been affected by this senseless act of violence. Bezmocný vztek nad naprosto zbytečnou ztrátou tolika mladých životů. 捷克总理谴责暴力，宣布全国哀悼一天。24岁枪手犯案动机为何还有待厘清，但警方透露他在校表现优异。Já v tuto chvíli nevím, jaký motiv se rýsuje, ale 查理大学不仅是东欧最古老学校，在世界大学排行中名列210名，是全球顶尖大学。枪手在校成绩优异，也没前科，名下虽拥有多把枪支，但在允许合法拥枪的捷克来说并不罕见。不过就在上周，布拉格近郊发生双尸命案，警方如今不排除与枪手有关。He had no criminal record, had a permit for the firearms he was carrying, but we do understand from police that they now believe he may have been involved in a double homicide last week, a father and his young child who were killed in a forest near Prague. 相较于美国，捷克枪支暴力虽不算频繁，不过近年来确实有上升趋势。2019年、2015年2起医院餐厅枪击，分别造成8人、6人死亡。由于捷克拥枪合法，只要年满18岁，经过笔试和枪支考试就能购买枪支。但如今爆发校园枪击，地点又在游客众多的市区，案发后警方持续在校内警戒。而外媒报道，枪手犯案前曾透露轻生念头，拥枪者的心理状态是否也该列入考量，也受到关注。TVB 新闻综合报道。
在南韩就业的外国人达到了92万3000人，是创下了历史新高。不过，根据南韩政府呢，他们积极招揽外国人移居，填补当地人力不足，打算重新设立移民厅。只是呢，尽管南韩已经成为多种族多文化的国家，民间对于外来的移民还是有排外的歧视心态。来自马来西亚的陈新洛来南韩留学，大学毕业后继续在南韩就业。回想初次踏上南韩土地时，对他来说，陌生的不仅仅是语言。맨 처음 왔을 때는 좀 많았었는데 차별화는 가끔씩 느낄 수 있어요. 어떤 사람들이 좀 얘네 왜 여기까지 왔지 이런 소리가 좀 많이. 陈新洛在南韩结交朋友，适应了环境，在南韩生活了6年，甚至觉得比故乡还要习惯。像他这样长时间留在南韩的外国人，以及短期滞留者，都在迅速增加。 우리나라에 거주하는 장단기 체류 외국인은 지난 9월 말 기준으로 모두 251만 4천 명인데요. 10년 사이 2배 넘게 증가하며 전체 인구 5,137만 명의 4.89%로 역대 최고 수준입니다. 내년엔 이러한 장단기 체류 외국인 전체 인구의 5%가 넘을 것이라는 전망이 나오고 있습니다. 충청남도 인구보다 더 많은 상황이 됐습니다. 명실상부한 다문화 다인종 국가에 우리나라도 진입할 것으로 예상되고. 南韩是在欧美以外的其他地区第一个出现多种族多文化的国家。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常驻南韩的外国人迅速增长？ 노동 수요를 국내 인력이 감당 못하는 거는 그건 부정할 수 없는 사실이고요. 해외에서 노동력을 데려오는 방법밖에 없습니다. 特别是被南韩称为3D 业种，肮脏、困难、危险的工作，大部分都由外国移工填补空缺，所以外国人自然而然的增加了，可以在南韩享受较高收入和社会资源，也吸引外国人来赚韩币。 살고 싶은 어떤 그런 나라죠. 소위 말해서 생활이라든지 여러 가지 복지 인프라가 이제 갖춰져 있는 급속도로 외국인들이 늘어나고 있고. 南韩政府积极招揽外国人移居，也打算重新设立移民厅。尹锡悦政府上台后，法务部长韩东勋提出规划。 이민청 설립 검토를 포함하여 이민 정책을 수준 높게 추진해 나갈 체제를 갖춰 나갑시다. 外来移民涉及教育、劳动、福利等许多领域，需要一个官方统合机构来会诊。学者认为，和外国相比，南韩在这部分仍处于落后状态。 중국이나 일본이나 대만 이런 나라들은 이미 이제 이민청과 같은 이민 행정을 전담하는 그런 행정기구를 마련을 해서 아주 장기적인 이민 정책을 수립하고 있는 상황이거든요. 也有人建议，南韩民众对外来移民抱持排斥感，是移民厅要解决的首要课题。 가장 중요한 것은 그 이민과 이민자에 대한 어떤 사회적 합의와 공감대를 만드는 것이다라고 생각해요. 우리가 보면 이민에 대해서 상당히 불안감을 갖고 또 거부감을 갖고 있는 사람들이 여전히 많거든요. 국민에게 어떤 피해가 갈 수 있는 부분을 최소화하는 이러한 방향으로 우리가 이민 정책을 그냥 수행을 하면 국민들이 갖는 불안감이나 또는 그 반대도 줄일 수 있겠다. 专家们一致认为，面临少子化和高龄化的南韩社会，应对多文化、多种族时代已经成为不可避免的课题。政府端出政策同时，南韩民间也得改变心态，减少歧视，接纳移民成为南韩的一份子，才不会引发社会问题。TVBS 新闻综合报道。 碳权交易所首批碳权在今天挂牌上市，吸引了27家企业参与，而交易量超过了8万吨。 总金额突破了80万美金，其中购买量又以金控业最多。中钢就表示买了500吨的碳权。 碳交所在今天22号是开放交易，而今天首批就吸引了27家国内的买家。碳权有价时代来临，不过一般散户别冲动，只开放国内的法人购买。首批挂牌的国外碳权来自亚洲、非洲和南美洲等7个国家。依照规划，购买碳权价格以每吨为单位，每吨碳的价格大约是落在5到15美元之间。交易时间在平日上午9点到下午3点半。我们用虚拟账户。 加上法人的统编，再加上交易的类型，那这样子让我们的碳权流跟金流能够来match，
台湾首批购买企业以金控业为多，包含了兆丰金、玉山金、第一金、元大金、国泰金，还有中信金。首批购买的最大量也落在金控业，另外买家还有中钢、鸿海等企业，总交易量是超过了8万吨，比新加坡首日的1.2万吨还要多。首批成交的金额也突破了80万美金。碳交所指出，后续还会追加专案。因为我们营运的国家也有10几个国家。所以当然有些国外碳权可以直接在当地来使用，所以我们当然很积极来参与。中钢也提到，目前规划透过碳交所采购500吨的碳权商品，未来还会持续评估并调整后续交易的需求量以及规划预算。华南银行也回应，目前购买量跟公股金融同业相近，并评估自身的减碳需求进行购买。金融业的减碳压力多落在投融资行为上，而据了解，上架的碳权也要符合标准，包含像是核发机构应该要经过碳交所认可，年份在5年之内，而碳权专案也要符合3项以上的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企业营运之余，怎么兼顾永续，也成为趋势。TVB 的新闻，李建宇、玉萍姐台北报道。3D 印表机已经很厉害了，但是专家还是嫌一层一层的列印实在太慢，号称要打造4D 列印，透过特殊的材质，在列印过程当中也可以印出折线，印出来的平面材质再利用水或者是特殊的刺激，就能自动弯折变成了立体造型。一张最普通的纸摇身一变成为一只鹦鹉，又或是一只狐狸，这是艺术，也同时是数学计算。If we find a mathematical description that accurately models origami in some simple ways, we can use that math to analyze and to design much more complex origami, things that we couldn't design relying on our own tuition. 日本东京大学的教授强调，不论多复杂的3D 造型，都能用一张纸来完成，靠的就是演算法在背后支撑，甚至还研发出一款电脑程式来计算不同的物体需要什么样的折线来打造。The program is the realization of the underlying algorithm. The real innovation was figuring out the underlying algorithm, which is basically how to take any surface as a collection of triangles and create an origami pattern that folds in a way that conforms to that surface. 不只是能创造各种折纸艺术，同样的原理也能来打造各种的产品。We've been building up the software systems to solve the design problem based on origami. If you want to use a sheet of paper to fold into product, well, you cannot really use the sheet of paper. You have to use different materials, or maybe you have to disassemble the multiple parts. 工业材料跟艺术模式结合，听起来不是什么特殊的技巧，但利用简单的平面材料，只靠弯折就能创造不同的商品，这就带来各种天马行空的想法。但就真的要把平面变立体，就算有数学计算，还有折线加持，还是有各种挑战要克服。One of the challenges in a lot of the computational origami tools now is that it can create surfaces, it can create patterns that are so phenomenally hard to fold that it could take a person a day or multiple days just to fold the shape, and well beyond the capabilities of an automated machine. 同样在东京大学任教的明海弘也就研发出一款不同的质料，要克服这种难以折叠的困境。So right after the print, the shape has an initial structure, but if you apply some stimuli to it, then it will change the shape dependently, time dependently, to another one. That is why we call this as a 4D print. 列印的同时，不只是产生折线，独特的材质能让平面材料在受到特殊刺激之后，就能变成不同的立体造型，就能省下很多的产制时间。In recent years, self-folding technique has been drawing a lot of attention for the sustainable fabrication. If you use a 3D printer, it will take 20 hours, for example, to make something. But if you use an inkjet 4D print, it will only take 1 hour to finish fabrication.
So this technique will also reduce a lot of effort to prototype something. 尽管这项技术的应用层面还在研究当中，但光是平面可以自动变立体的概念，或许就能打造出像是电影《变形金刚》一样的场景。In the future, maybe we can bring a pile of document or a pile of 4D printed sheet to space to explore the shape change as a robot, for example. Or we can just distribute a lot of sheets to the places where we cannot have access to as a maybe disaster for the disaster. 专家强调，这种材质更符合环保概念，像这样一张类似桌垫一样的布料，可能可以变成一顶帽子，打破以往回收之后必须粉碎才能再利用的既有模式。靠着艺术的概念，还有数学计算以及科技材质的加持，有望研发出对环境更有利、更经济的制造方式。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中国大陆才刚宣布终止12项石化原料的关税减让，今天又宣布将恢复进口台湾石斑鱼。详情连线给记者戴元丽。中国大陆昨天21号才刚终止 ECFA 12项石化原料产品的关税减让，不过国务院又最新宣布，将从今天22号开始恢复台湾石斑鱼输入。国务院表示，先前因为台湾销往大陆的石斑鱼被验出孔雀石绿、还有结晶子禁用药物以及土霉素超标，基于保障食安的立场，才在去年的6月13号暂停台湾石斑鱼进口大陆。不过，台湾业者在这段时间以来积极改善，加上不断表达希望石斑鱼恢复输入大陆的期盼，因此国务院在今天解除了台湾石斑鱼进口的禁令。追踪第一线来看，红海航运危机越演越烈了。有大陆学者就指出，这也凸显了北极航运开发的急迫性。这其中是有什么样的原因呢？我们交给驻北京特派记者敏珍。在红海航道危机升温下，中国大陆暨南大学冰岛研究中心教授陈峰近期是在《环球时报》发文表示，尽管北极航运的开发还有很多挑战需要克服，但已经是日益凸显拓展北极航运的急迫性。陈峰的评论是，北极航线的最基本特征是比传统的南海、印度洋、红海的亚欧航线缩短航程。那么以中国大陆最大海港宁波港到欧洲最大的海港鹿特丹的航距来计算的话，走传统航线是长达了11947海里，走北极航线大约是8350海里，距离缩短大约是3600海里。不过，陈峰他也坦言，北极航道需要克服的挑战是不少的。北极水域有东北航道、西北航道，还有中央航道3条航道。那么，首先，北极3条航道到目前为止没有一条能全年通航。第二，北极航行配套服务能力薄弱，包括沿线的救援、医疗还有货物装卸设施都还很缺乏。第三是航行保障必须的通信、导航还有气象等资讯服务精度、时效性都还有待改进。那么陈峰他认为，北极航道目前面临的这些问题，有一些是可以通过科学来解决的。不过他强调，这都无法靠一个国家的资源来做到，必须依靠更多的国际合作才有机会解决问题。那么北极航道从现状到真正实现替补，还有相当长的一段路要走。如果具备1年6个月以上的通航期的话，那么北极航道将成为亚欧之间的第2海运通道。另外，共军与俄军时隔4年举行了战略磋商，官方对于消息的发布文字比以往简短许多。那么这次中俄有哪些讨论的重点？我们再交给敏珍。大陆国防部21号宣布，共军和俄罗斯军队12月20号已经在北京举行第22轮战略磋商，双方表示将进一步提升两军战略协作水平，这也是这一机制时隔4年半第一次举行。
那么，大陆国防部公开讯息显示，在这次的战略磋商当中，双方围绕国际和地区安全形势、两军关系等议题是深入交换了意见。双方表示将共同落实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还有俄罗斯总统普京达成的重要共识，进一步提升两军战略协作水平，为促进地区及世界和平稳定做出新贡献。那么，公开资料显示，共军和俄罗斯军队近年来有诸多联合巡航、空中巡逻活动，双方的战略磋商机制也行之有年，但疫情期间是并没有进行的。上一次两军战略磋商是在2019年6月举行。那么值得一提的是，过去的磋商，大陆方面的官方通稿都会详细的提及出席人员还有层级，但这次双方参加人员却是只字未提的。那么近年来，共军还有俄罗斯军队具体合作增多的趋势是明显的。共军2018年第一次参加俄军战略演习，2019年7月，两军空军在东北亚地区实施首次联合空中战略巡航，并在2023年6月将巡航拉长到2天。2021年，双方海军举行联合的巡航，到目前以上的机制都持续的进行当中。谢谢敏珍。那我们接下来看的是呢，这个冰岛哈加费尔火山喷发之后，火山活动趋缓，游客趁着空档观看奇景，而冰岛政府也做好了防范，开挖土墙，有效的引导岩浆的流动方向。原本岌岌可危的小镇和地热发电厂暂时解除危机，不过专家就提醒，不排除还有第二次喷发。滚烫冒泡的岩浆不断从地底窜出，冰岛哈加费尔火山喷发进入第4天，已经不如刚开始剧烈。Right now, they're not going really high. I mean, I would say maybe 40 to 70 meters max. This happened really fast yesterday. There was a huge pressure, and we haven't seen, like I said earlier, we haven't seen any eruption in this area like this. 喷发趋缓，但是当地的警戒尚未解除，游客就跑到封锁线边缘看热闹。Yes, it actually looked like a sunrise or more like a sunset. We were hoping we could see something. Maybe a little bit of lava, but... This is as close as the Icelandic authorities are going to allow us to the actual fissure, to where the eruption is happening. I'd say we're a mile, maybe a little less than a mile away from it. Now, things have calmed down a little bit, but at the same time, of course, the danger is still there. 专家警告，熔岩的温度跟烧制陶瓷的窑炉一样烫。It's around 1200 degrees hot when it comes to the surface, and it takes a long time for the surface to cool down. 还好，目前的喷发区域非常的局限，让大家松一口气。The IMO says Tuesday the lava flow diminished to 1/4 its original size, with no reported impact on air travel. 这座哈加费尔火山位于冰岛西南部的雷克雅内斯半岛，临近城镇格林达维克只有2公里，早就提前疏散净空。距离首都雷克雅维克也只有18公里，国际机场更近，大约10公里。幸好航班也只有部分延误。They are very dramatic to see. But this volcano does not produce the big ash clouds like when Eyjafjallajökull in Iceland erupted in 2010. 火山引发高度关注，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让人想起2010年艾雅法拉火山喷发，大量火山灰遮蔽天日，打乱了全球航班。虽然这次火山以岩浆喷发为主，却有不同的危险。You see over there is the volcanic activity, and if we pan over in this direction, over there is a geothermal power plant that's extremely important for the electricity here in this area. The authorities are trying to protect that power plant by building a berm against any lava flows. 其实，在喷发前，岩浆入侵岩层，造成15公里长的裂痕，就有穿过小镇，距离重要的地热发电厂近在咫尺。后来，实际的喷发区域在两者的东侧，当局挖土墙阻挡奏效，岩浆最后往东北走，破坏非常有限。This is probably the best outcome we could have hoped for in where the lavas are currently erupting from and where they're propagating to, which is generally towards the north and the east and from the top end. 但是小镇的居民已经撤离超过了1个月，回家遥遥无期。Fortunately for the inhabitants of Grindavík, it's impossible to say how long this will last. If this activity goes on, then the big question is
will Grintavik be inhabitable in the long run? 因为从地表上没办法得知地底下还有多少岩浆残留，不排除会有2次喷发。The authorities fear that there could be new vents that might open up, pop up, and that more lava could be gushing to the surface and then could be coming to the surface in fountains. From the first time that they detected major seismic activity on Monday to that big eruption, they only had about 90 minutes of warning time, certainly not enough time. 从初期的地震到喷发只有90分钟，根本不够预警撤离。专家还警告，看不见的火山气体其实也是致命杀手。It's a mixture of volcanic gases that are coming directly out of the Earth's crust, so your water, carbon dioxide, sulfur as well. It is toxic and it is dangerous to health. 因此，当局目前只打算让撤离的4000多居民返家取回财物1到2个小时。这个耶诞节无法再加过。We have been buying flats for the residents, so now we actually have 70 flats that people can move into before Christmas. 冰岛位于中洋极上，有超过130座火山，政府早就有缜密的应对方式。怕火山却不能没有火山，因为带动观光占该国的 GDP 大概8%，全岛30%的电力来自地热发电。如何跟火山共存，是历代冰岛人躲不掉的难题。TVB 全综合报道。国际最新消息，东京迪士尼今天早上收到了炸弹的威胁。一封来自不明人士的信件中就提到，要在乐园周边放置杀伤力强大的爆裂物。日本警方加派人力巡逻，信件当中也有提到要对有通过这个迪士尼的 JR 东日本铁道公司进行报复。日本警方还在调查他的寄件者以及背后的动机。那我们接下来比较轻松的话题来看的是，天王周杰伦推出新歌《圣诞星》，MV 也是一同上架。歌曲满满呼应耶诞的氛围，上架13个小时内观看次数就超过了140万次。只是呢，有粉丝就察觉到怎么编曲跟去年作品《红颜如霜》有一点像。顺路的降临和雪花的相遇，当作是我对你离开描绘的旋律，在活写的序。能过童话的过去。小木屋内满是悬吊灯饰，麦架缠满白花树。周杰伦换上米色风衣外套，为耶诞限定最新单曲谱出前奏。我的爱就像圣诞树顶的星星，装饰完到最后才能够献上真心。能不记得你背影驻留的脚印，以为怀里的热情一切平。描述原本开心期待要和另一半过节，却在节日前夕分手了，心情和预期落差极大。远赴欧洲取景换3套造型，即使单曲依旧高规格拍摄。梦境震碎在模糊，钟声叫醒血的正路，手写的围墙的圣内送，我不想再开了礼物，我放下圣诞的曲目，放不下美丽的旅途。能有机会听到周杰伦2023年唯一新作品，粉丝纷纷用点阅表达支持。上架13小时已冲破140万点阅，同时也有人察觉怎么圣诞星和去年发行的《红颜如霜》编曲有点像。远方的烟囱冒着烟，该不会是我的卡片？那是我让圣诞老人捎去的香烟。现在彩虹随便亮，不过寥寥数行，追求自己温柔却感伤。都是招牌，周氏上腔。唱片公司也透露，新歌推出其实超乎预期，毕竟周杰伦巡演、代言、实境节目行程几乎满档，不免也让台湾粉丝喊着该回台开演唱会了吧？TVB 新闻庄学长台报道。刘德华、林家栋、彭于晏主演的电影《潜行》即将推出，而这回由刘德华搭档林子祥演唱主题曲。特别的是呢，这个 MV 是以最新 AI 科技来创作。交给记者江博君。由刘德华、林家栋、彭于晏领衔主演的电影《潜行》即将在明年初上档，如今也推出宣传曲。最重要的是，演唱者由刘德华搭档林子祥 ，MV 特别以最新 AI 科技技术来创作，画面呈现出2个人多个动画造型，还惊喜回春。看到 MV 一开始梦幻的缤纷糖果世界为背景，暗喻前行的戏当中，让人流连忘返的不归路，凸显歌曲的主题性。努力未願平賣，人性我沒法賤賣。今天死記都應難解，努力興建，沒盡情破壞。
中有接近30个不同角色造型。制作过程其实是收集2位巨星不同时期的几百张照片，再交由 AI 衍生出不同造型的人物。回顾2人相识过程，刘德华第一部担任重要角色的电影，正是1982年跟林子祥合演的《投奔怒海》，而上一次2位在荧幕上的合作，已经是34年前的《最佳男朋友》，事隔多年，默契依旧。冷气团来袭，全台气温下降，大家真的要注意保暖了。因为住在嘉义的一名28岁职业军人，昨天上午11点多出了家门，疑似天冷猝死。详情交给记者林嘉义。好，今天明显感觉到变冷了，寒流来袭，嘉义只有低温12度，气温明显偏低。一名男子要出社区大楼的时候，在大厅突然昏倒了，管理员赶紧拨打119，请消防人员来救援。不过救护人员到场的时候，他已经没了呼吸、心跳，赶紧实施急救。带你来看现场情形。正在进行分析，有遇到病人，建议电击治疗，开始心肺复苏。好，这名28岁的男子其实是一名职业军人，而将他送往医院抢救之后，仍然宣告不治。他21号上午出家门之后，不明原因突然倒地，大楼管理员发现之后，赶紧打电话求助。究竟是不是因为天气寒冷引起的心血管疾病，目前还没得到证实。不过警方初步调查，现场没有外力侵入以及明显外伤，而检警呢也会在今天下午会同法医相验，详细的死因仍待进一步解剖厘清。苗栗客庄有餐饮业者趁着冬至推出了创意新菜色，使用油甘果煮鸡汤，而在寒冷的天气喝上一碗暖暖身又暖胃，吸引不少饕客来尝鲜。火炖煮高汤，一一把油甘果、香菇、姜片、枸杞放进去慢炖，水滚之后再加入无骨鸡。冷冷的天气，在冬至喝上一碗鸡汤，暖胃又暖身。苗栗客庄有餐饮业者趁着冬至推出新菜色，把小时候的零嘴油甘果加入鸡汤中，吸引不少老饕到场尝鲜。会有回甘的味道，然后配鸡肉很搭配，甘甘甜甜的，很不错。顾客说，在寒冬中喝上一口汤，全身都暖乎乎的，尤其口味超特别。他们第一次看到油甘果入菜，汤头变得更加鲜甜，还带有果香味。果园的老板推荐的，他说可以试着这样煮煮看，因为觉得还蛮好喝的，因为喝了之后会回甘。业者说，之前只卖姜母鸭，只能在冬天时间赚钱，现在推出油甘果鸡汤，食材不燥热又养生，一年四季都可以喝。而这个创意想法来自当地果农，不少人小时候把油甘果蜜饯当零嘴吃，但是随着零嘴的选项变多，市场就变小。果农跟餐饮业者结合在地食材，推出创意料理，创造双赢局面，不止丰富了餐厅的品项，也活络了在地小农经济。TVBS 新闻黄国军、谢国金翻译，苗栗采访报道。红海危机持续发酵，全球航运业的2大重要捷径巴拿马运河和苏伊士运河同时陷入困局，运费和全球航运股大涨。连线记者于品杰。近期国内航运三雄长荣、万海以及阳明也同步反涨。长荣本月的涨幅是超过了35%，万海涨幅也将近33%，阳明则是涨了超过37%。根据物流平台的数据显示，目前开始绕行好望角或是停留观望红海航道情况的货柜船，已经接近了180艘。如果美国的护航行动未能快速的取得效果，接下来还会有上百艘船，肯定也会加入他们的队伍。这个时候，巴拿马运河那边的情况则要等待干旱天气何时能缓解。2大运河都出现了状况，也使得国际航运的情况越来越像1869年苏伊士运河刚开通的样子，大量的货运船只是改道绕行，也让货运的费用节节攀升。周四的国际货柜指数就显示了，从亚洲到北欧的40寸货柜运价近1周上涨16%，本月涨幅也接近41%。对全球航运业还有供应链来说，2大运河都出现的时机非常的不尽理想。
仰赖出口的制造业今年遇上了景气寒冬，民间投资萎缩。主计处公布了全年经济成长率下修，而且是创了14年的最低纪录。到了超商，选好喜欢的菜色，准备结账。有青菜也有肉，而且比起公司周围的便当店，价格符合预算之内。物价上涨，让不少小资族在外食餐费上也只能省则省。像 Jessica 午餐都控制在100元左右。午餐的预算大概100块内，所以就说像这个餐盒大概99，或者是便利商店其他卖的餐盒，有一些有比较更便宜的，就是大概69。对，那因为有一些外面的餐盒，有一些可能已经100上下，或者是已经超过100，那100到150也是有。成本压力仍然高，因此推升食物类的涨幅。另外，休闲娱乐费以及房租都是上涨趋势。预测2023年消费者物价指数上修0.32个百分点，来到2.46%。其实那种消费金额上面来讲比较庞大嘛。那如果今年真的要买的话，可能就真的就是要等到很便宜那种年末出清啊，或是等等的，那才会去做一个考量。那如果没有的话，就可能还是会再等一等，就是再缓一缓，就是说，等到它的折扣也比较好，或者是有比较便宜，或者有比较降价的时候，那才会去做一个购买。很多民众呢都可以感受到今年的通货膨胀的压力呢是比较大的。另外呢，对于出口制造业来说呢，更是景气低迷。根据主计处最新公布的经济成长率，已经下修到了1.42%，是创下14年来的新低纪录。而这也是金融海啸之后呢最低的经济成长。根据主计处最新的经济预测，受到出口严重萎缩、固定投资也大幅下降影响，下修今年的经济成长率。不过在预测第4季的商品以及服务输出达到5.96%，才能保住1.42%的经济成长率。专家分析，恐怕还过于乐观。我们现在看到10月跟11月的出口，相较于去年同期是负成长。所以光靠12月呢，要拉到这个将近6% 的一个出口成长是非常挑战。那因此搞不好今年1.42%甚至是有一点高估啦。那不过如果说今年达不到这个1.42% 的一个经济成长率的话，那明年保3是更没有问题的。因为基本上它是基期就相对比较低了。今年主要靠内需市场撑场，明年出口会恢复正常。主计处的预测上，2024年 GDP 上修到了3.35%，通膨率则是落在1.64%。不过，根据国泰金控的国民经济信心调查，民众对于2024年台湾经济成长率的平均预期值落在2.52%，有70%的民众认为2024年经济成长率会在2%以上。另外有55%的民众则认为2024年通膨率会高于2%。民众对于明年经济展望更保守。所以当我们出口衰退的时候，投资通常也会被一起拉下来。所以这个是我们台湾目前的这个经济情况。所以呢，要改变其实还是要看全球经济有没有机会复苏。所以我们就是现在目前是寄望全球主要的经济体以美国跟欧洲为主。那我们要看他们是不是能够很快的降息。当利率降下来之后，那有贷款的企业跟家庭，他们的负担就会减少。明年很有可能呢会有比较鹰派的措施转为鸽派。那这个就会对这个终端需求有一些提振的效果。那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出口呢，明年是比较可以期待。那再加上到了明年相信今年一直延续困扰着我们的制造业的这个库存去化的问题呢，在明年呢应该可以比较完整的告一段落了。反观在薪资调整上，调查发现有45.9%的民众预期薪资会调涨，比前一年增加13.2个百分点，而有将近60%的民众预期年终奖金可望落在1到3个月的水准，而有8.3%的民众预估年终会高于3个月。台湾经济成长主力依靠出口贸易上，而一般小资族则得真的如预期的加薪幅度，才能不被通膨压力压得喘不过气。TVB 新闻于先和刘军台北采访报道。民众党前秘书长谢立功质疑黄珊珊名列不分区立委第1名的正当性，他要黄珊珊定下2项 KPI。
民众党的记者会上大谈居住正义，还邀请长期关注都更的 OWASP 都市改革组织秘书长彭阳凯也出席。只是同时主席柯文哲却也爆出农地违法使用。赖清德副总统从2023年的9月6号，一直到他宣布要用公益信托，应该是前天的事情。好，那所以这个由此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柯主席面对这个外界所关注的争议啊，我们向来是这个面对问题解决问题。他因为被选总统的时候被质疑说他家族他名下有很多土地，当时的柯文哲还没有当选了市长，也出来告诉大家说，这个一定都是家族买的，应该不是蔡英文自己买的，他也帮他还价。反咬绿营才是不正义的那一方。黄珊珊跟当年柯文哲如何声援蔡英文的家族财产，暗算民进党不厚道。选战操盘手瞄准绿营，是否也因为被自家人谢立功公开批评，浮损不利，且更被下战帖，若柯文哲得票未达第2名，或民众党不分区未有8席，就得请辞立委，以示负责。我们的 KPI 应该是取得胜选，没有人会把自己的 KPI 定在第2名。另外，不是个人的问题，也不是个人去留的问题，这是一场重要的选举，我们是以胜选为目标。如果真的你对于总统选举那么样有信心，当然 KPI 本来就定第1名，所以我也很高兴他能够回应说他不以第2名为满足。那既然是第1名，那你就明确的表态嘛。说好的团结，看起来高层间心有千结。TVB 新闻刘立成、邱汉柔、江明翰 SNG 小组新北市报道。赖清德说要把万里老家公益信托当矿工纪念馆，国民党立委就痛斥他说谎，因为没有建照、没有使用执照，根本就没有办法信托。而且赖清德这番话就自称说这个根本就是老家是违建。立委候选人廖先祥到北检告发对手赖品妤，为的就是国安局在赖清德老家设岗哨的36万8千元的限制性标案，得标者就是赖品妤在万里的特助林炳泰。赖品妤他到底有没有跟林炳泰以公家的标案的经费来养他私人的助理，有没有留下相关的汇款记录？质疑赖品妤用政府标案养助理，更秀出多张林炳泰跑地方行程照片，告发涉犯贪污治罪条例以及政府采购法。那个时候我根本还不是立法委员，所以根本他也不是我的特助。这个说法随便乱打。指这时间点，标案决标还没当立委，但决标日清楚写109年8月25号，而赖品妤就任是109年2月1号，这时间点是否有出入？只不过赖宅宣议，赖清德说要交付公益信托当矿工纪念馆，这让国民党点出中间猫腻。没有建照，没有实照，他怎么信托？对，总归一句话，这就是道地的一句的骗术，证明他是违建。第二，证明什么？没有缴税。所以之前讲说他要缴税，有缴税，他可能搞错了吧？认为没有建物登记，到底要如何信托？而新北市地政局表示，没有使照及建照等同幽灵房屋，要如何信托呢？更有会计师说，一般信托不管是否违建都可以，但若是公益信托，恐怕就有难度。而且主管机关问了相关单位，都不是他们。到底是要向经济部、文化部、教育部、经管会、法务部，昨天我办公室一个部会去问的，都没有一个单位认为说这是他们。等到赖副总统明确提出之后，市府会依其减负的资料，按照相关规定办理。赖清德老家案再变成选战的攻防焦点。TVB 新闻董俊年轩台北采访报道。